改造广州农村小院的第5天，我们准备把荒废几十年的地改成我们自己喜欢的样子。用中巴车作为院子的主体，把车改成房间，建一个不一样的农村小院。今天给院子改造一个亭子露台，在网上定制的木材已经到了，买的是这种半成品，自己动手安装。我们买这个地板到了，刚好啊，这个电钻也到了。如果这个电钻没有到，用螺丝刀拧的话，手都得拧抽筋。我们买这个呢都是防腐木，但是它好像这个木头好像就是用火烧了一下。我们拼好之后呢，再抹一层这个木蜡油，这样的话可以防虫害。我们买这种呢是这种半成品。因为我们算了一笔啊，就是如果买木板自己回来切割拼装的话，价格和这种差不多，所以呢我们就选择了这种半成品，自己回来组装一下就可以了。种的菜啊都会有毒。我们打的这些除草药啊，不是百草枯，它只是针对这种野草的。所以呢，鱼塘啊跟后期啊种这个菜啊没有太大的问题啊。那时候我们就可以把它那个干草啊，给它用来烧柴火啊。块板放好了之后就可以铺好它了。院子在一天天的变好，我已经迫不及待了，抓一些小动物回来养。企鹅，养企鹅怎么样？那么热？哎，不对，不是企鹅，那个大鹅，铁锅炖大鹅。经过2个小时的努力，这个地板呢，我已经全部得组装好了。哎呀，看似很简单，拧个螺丝就好了，其实啊，一点都不困难。现在呢，我们的地板呢准备放在这里。现在由于这边地势比较高，所以呢，把它挖平一些，把这泥巴往那边甩一点点就可以了。来，开始干农活。
刚铺好这个露台啊，就下起雨来了。我们准备呢会把这个露台上面呢再建一个亭子。这个露台呢问了一下，按照我们这露台尺寸，上面的亭子呢大概要4、5千块钱。如果建成的话要4、5千。对，所以呢我们准备啊这个亭子呢就准备自己做了。然后木材呢已经定好了，大概明天就能到了。到时候呢挂上纱窗，挂上纱网，在上面再加一些氛围灯。再铺些石子。对，然后这个脚呢，我们就不准备把它埋进去了，因为呢，我们准备在下面铺红砖或者是铺石子，这样的话会增加高度。如果埋下去的话，高度就不太够了。而且下雨也不用担心泥土。对对对，不然泥巴好多。是的，是的。现在下雨了，看它能不能经住这次雨吧。应该不会坏吧？我们没有抹油。来不及抹油了，下雨。对，刚铺好就下雨了。好了，今天改造小院呢，就。哎呦呦哇哦！今天改造小院呢就到这里了。喜欢小丁夫妇的，给小丁夫妇点个关注，点个赞。后期改造之后呢，会更加的漂亮，更加的美。对，拜拜。